长，然后张教授，然后世美老师跟山考老师，然后还有各位伙伴，大家好。那接下来的话，我可能会比较轻松的方式，因为老师一直在这样子画圈圈，所以我会快速方法，然后快点来讲过程。好，那在讲这个图呢，其实是有一个历程的。那我今天因为是要分享这个是使用者的观点嘛，那所以刚刚顺达比较多是讲的是一个算经验的整理。那有点像是概念性，那我这边可能会比较讲我自己个人的部分。好，那我觉得在讲这个之前我要先讲到有一段小故事先跟大家分享，也就是说，我当初要进入这个社工圈的时候，为什么会想进入？我觉得那时候是抱着一个我喜欢这一份工作，我喜欢这个科系，所以我进入这个行业。好，所以到现在我一直都是存着这样子的心情去做这件事情。然后做着呢，可是我觉得进入社工圈之后，我可能在某一个机构，那进入机构可能就这样子傻乎乎的一直做。那当初也是在懵懂的阶段，然后也不懂说，因为当初机构它其实就是一个很制定式的表格啊，或者是说方法论。那你可能在做这些撰写记录的时候，你就觉得，只是套用原来可能先前前辈他们这样子的一个方式，但是一直跟学校一个学习的理论基础好像没有办法做结合。那所以我这样子就是懵懵懂懂过了这样1年、2年这样子，然后后来是怎么讲？我后来就是又转换跑道了。那转换跑道就是到现在这个跑道里面，到我们是住民服务中心。那刚刚顺达其实有提到，我们中心刚成立的时候，的前15天只有我一个人。然后那时候我也直接到说，你就要完成这间中心，可是这间中心什么东西都没有，连最基本的开结案的标准跟表格跟记录都没有。可是这时候的我会彷徨无助，我会说天哪，发生什么事了？这样子不行，因为我们已经算是成立，但是只要开张的话，就是会有个案来，所以我们必须去做这件事情。所以那时候这15天，其实我一直在设计这个表格，因为也是有些前机构的一个经验，所以有这样设计。但过了15天之后，我突然觉得哇，我的人生啊，就是不一样。为什么？因为我多了另外一个伙伴，就是刚刚那个顺达。然后因为有时候这就是2个人共同做事，那可是因为我们这2个都是小喽啰，就是没经验，你知道吗？那没经验的时候，这种要干嘛呢？只好就是去，因为我们那时候编列的经费其实也没有内部督导的一个费用。那其实我们那时候刚刚有提到，其实澎湖县内的一个资源也很少，所以你要找到愿意来做这一份督导职的人，真的是比较稀有跟稀少。那所以我们就只好去请了外聘督导，那也就是世美老师。那突然我觉得这时候跟了我们世美老师，这就算是第一次的一个专业路的开始。好，那就是像这张图一样。我就会有慢慢的一个历程。好，那在这个自我专业的规划，我大概分了这几点来跟大家做分享。自我专业规划，那其实我觉得接受这个外聘督导呢，因为刚刚也有说了嘛，其实我在这个中心大概6、7年了。那我觉得前1到3年，因为我们也算是在试水温，试这个外聘老师跟我们机构合不合，有没有缘分这样子。我觉得人跟人之间就是有缘分。跟契合度，那所以在前3年，我们刚刚也说了，我们其实是一个懵懂无知小朋友，这间中心什么都没有。那当初我修的表格，其实也是被老师一再修，所以我觉得前3年有点算是在专业的个人基础上面，像表格啊，或者是说经验，例如说服务方案我们大家都比较熟悉，像学校教的有些方案设计，可是我们可能学方案设计，老师看到说这是什么东西呀？你们难道没有学成效评估吗？好，就整个大修改。那所以那个时候老师其实也不敢给我们太多的压力，他会觉得说你们这3个刚来，会不会等一下我给你们push太多，等一下你们就倒退了，你们就不敢再往前。这是有可能性。所以老师其实前3年在动作一个怎么讲磨合期啦。那所以在前3年其实就像有中心的行政表格啊，行政的部分，我们比较多是做这种基础面。那到3到6年这边，我后来觉得。我们这边刚刚有慢慢在做转型，刚刚顺达其实有提到，老师其实是一个外聘，应该说是我们外配基金的之前的委员，所以我们对委员其实我们第一次在做评鉴的时候，我们2个其实有点害怕，因为我们跟这些委员不熟，可是委员来评鉴的时候都很臭，就是脸很臭，然后对你很凶。那你有想想，我们那个年幼无知，对这种专业度其实是真的不足啦。那后来变了3到5年之后，我们慢慢接受老师这样子的一个磨练催导，那个细心呵护的时候，我们其实就是专业度我们慢慢走向那条专业的大道。但是目前还在做学习，我不敢说我们学太多。好，那接下来就是看见前瞻性。那我们也说到了，其实
我还没接触老师之前，我认为我自己我们用0到10分来做一个评比好了。我认为那时候还没接触到老师，我在前一个机构的经历大概有2分。但是这2分我就觉得，我可以活在这个世界上，怡然自得，在这社工圈获得很好。说在那么之前的机构，我觉得活得很快乐。可是就是我转换机构之后，发现天哪，我这只有2分，这是什么东西啊？这个专业度根本就不佳，因为碰到了一个那个像是一道光芒吧一样，就觉得，因为我觉得老师啊，这个督导老师有点像那个领航家，甚至像船长一样。怎么说？因为我像是船上的一个船员。所以船长他其实要指引着我们的方向，跟未来的一个走道。因为航道上可能会遇到很多问题，那这个海浪会起起伏伏，所以我们碰到这个船长，他会迫使我们去该走哪一个路线，我们这样去做一个挖宝的动作是最快速的。那所以我觉得碰到老师之后，我们跟他做接触，表现速度快一点那所以我个人分数也提升到6分。那所以我陆续可能还会有慢慢成长的空间。好，那在这个研究的部分，其实我应该这样说好了，我从来没有想象说我这个人在社工圈想要留一些名词或者那个什么一些专业的文章。可是我碰到这个老师之后，可能老师会带领着我们，应该说第1年吧，因为其实我写文章，我觉得没兴趣，听到要写文章或者是要发刊，尤其是在那个社区发展季刊，天哪，这是什么？我就觉得哇。我要是我的名字能登在上面，我就可以拿回家供奉祖先了。我每次，对，所以我第一次拿到那一本的时候，出刊的时候，我真的是跟老师说，感谢老师，我这个拿回家供奉祖先，我是真的心存感激。那因为写了第1次之后，老师就会觉得说，那你们看来还有继续磨练的机会，我就觉得继续第2步。那所以在写第二本的时候，其实也有点害怕、却步，因为其实我们也是忙于要做一个比较行政或者是实务工作的内容。那因为那时候我还是社工员，所以我们也要去做访视根本也没太多时间去写这种文章跟大家做分享。不过后来近几年我们发现因为写着写着，其实我们这个也感兴趣，变得现在是我们去跟老师说，老师我们今年可不可以来出一份稿子，或者是去做投稿。然后再就是文部跟挑战，刚刚其实顺台也有讨论到，就是其实我们我也是就是做到3年之后跟5年之后其实有个瓶颈。可是这时候的外地督导其实可以帮我们做一个心灵的怎么讲安慰，或者是情绪的支持，因为我们会有点想要跳槽的心态，不是说离开这区，是离开这个社工圈，这个是太严重了，社工已经没什么人，为什么还离开社工圈？就是做着做着会彷徨无助。好，那在这个标杆的部分，其实也就是简单来说，我会觉得老师就是算是一个我在这个专业领域上一直想要去模仿的对象。然后接下来的话，可能比较多是分享，用照片比比较快，分享说我们近几年我们大概分享了做了哪些文章。那这个就是刚刚说的我的社区发展季刊，那里面的话就是顺达跟我还有老师的部分，我们一起共同去创作的。那这个我们当初在2010的时候，我们也是就是请老师去帮我们做一个发表，就是借构以政为本的新住民个案管理服务模式。其实我们也是希望说国际能看到我们真的有在做这个管的部分。然后接下来就是近几年来有一个新住民的社会支持观感，那这个的话其实这就是我们说我们去跟老师要求我们要去做这件事情。好，然后后来我们这几年大概都是做这些事。然后这是最新的，我们在2013年的7月有发刊，就是这是世界上我觉得我一直无法会做到这件事情，因为我觉得我在社工圈可能就只是单纯做小社工，我没有想到说我会就是出文章跟大家分享我们工作的一个历程。那最后的结语其实就是说，我觉得人和时机是重要的，在重要时间点碰到重要的人，会让你的未来的专业路程会过得更好。那最后是希望说，因为毕竟这个协会成立了，那这里有很多优秀的专业社工跟社工督导，那希望大家是未来就是共同合作，或者是遇到你对的人，可以做到那个对的事情。像分享过。好，这个我们刚才顺达社工跟雅文督导，根据他们这个在过去7年多了在澎湖新住民服务中心的这个经验呢，谈到这个外聘督导他所扮演的这种角色给他们的这个成长迈向了追求专业的这种标杆。
同时他还提到了，其实你让我忝为老师呢，就有点坐立不安了哈。事实上我们在学校教的，大家都有经验的，说真的，书上谈的是一回事情，实务呢又是另外一回事情所以这个我会在社工教育这协会里面呢，把这个反映出来，的确是很多我们必须要去努力的地方。也同时提到就是我们在这个新的这种社工督导这个制度建构出来之后，其实我们很多经验我现在才知道4枚呢，他是我这个杰出的这个研究生没想到他做了那么多事情我从他身上也学了很多他这个应该是2年去 Stockholm 在2年前到香港去发表跟这2位呢发表那么精彩的文章，我今天第一次才知道，所以我想他这个我今天来有最大的一个这个收获就是了解到这个社工真的是点点滴滴呢，是老师在课堂上呢不完全了解。我想借这个机会呢，我要特别感谢呢，我过去这个真的太多这种实务社会工作者他所付出的跟奉献，所以我在制度面，在政策面，我一定跟配合理事长这个我们一起来努力我现在是卫福部的顾问这个邱部长说，希望我们在这一部分多给他一些努力，我说我一定做到。第二个，我想这个协会成立之后呢，我想可以发挥呢这连结这个社工跟社工督导以及政府在政策跟制度之间的一个功能所以今天这个一开始呢这个安排这个市长演讲，还有3位呢这个从实务工作者来讨论呢，真的是让大家是不是有这个收获满行囊的感觉？那就大家鼓掌欢迎，谢谢他们。好，我把时间呢交给这个4名这个主席。谢谢詹老师还有我们社工界的大家长，我们理事长还有珊华老师，还有我们的这个可爱的2位从我的社工伙伴，我们陆陆续续还很多的人进来，本来有人问我就卖站票，可是没办法我们就是这样小而美现在呢是我们这个中场大合照时间所以请大家全部来台前我们为这个历史性的一刻做一个纪念